打呼噜旅馆。森林旅馆里来了一批客人，他们坐在旅馆的大厅里，等候着河马经理和熊猫小姐给他们安排房间。旅途太劳累了，没过一会儿，大家就打起了瞌睡。你瞧，漂亮的松鼠小姐头朝前一冲一冲的，大象太太倚着墙睡得很沉，两只小白兔头碰到一起也睡着了。鸭先生和鸭太太背靠着背睡得很舒服。最有趣的就是猫女士，她一闭上眼睛就打起了震天响的呼噜。猫女士睡觉的声音把大伙儿都惊醒了。松鼠小姐吃了一惊，她说：“呀，我以为只有老爷爷才打呼噜，怎么女士也会打起这么大的呼噜来呢？”鸭太太也奇怪地说：“是啊，是啊，女士的呼噜打得这么响，我也是头一回听到。”这时，熊猫小姐走过来，开始给大家分房间了。松鼠小姐第一个喊叫起来：“我不愿意和猫女士住在一起，她的呼噜会闹得我整夜睡不着的。”两只小白兔也连忙摇着手。左边的那只小白兔说：“我们也不想和猫女士一起，听见她的呼噜，我们还以为是老虎来了呢，会做噩梦的。”接着，鸭太太也慌忙说：“我们喜欢安静，不喜欢别人来打扰。”听了大家的话，猫女士有些难过，她说：“没关系，我自己住一间房吧，这样就不会吵到大家了。”可是熊猫小姐为难地说：“可是房间不够了呀。”这时，原先一直没说话的大象太太看了看大家，说：“嗨，猫打呼噜挺平常的事儿嘛，就让我和猫女士一起住吧。”到了第二天早上，旅馆的大厅里突然热闹起来。松鼠小姐哭哭啼啼的，她的小脚趾头上包着纱布。原来呀，昨天晚上一只小老鼠咬掉了松鼠小姐的半截脚趾头。鸭太太也皱着眉头说：“我们带来的干粮全让老鼠给掏光了，我先生的西服也被老鼠咬了一个洞。”两只小白兔也无精打采的。右边的小白兔说道：“哎，我们一晚上都没睡好，该死的老鼠在我们房间里开联欢会呢。”只有大象太太的精神最好，她说：“哎呀，我睡得好极了，我这才知道，猫女士白天睡觉打呼噜，可晚上几乎不怎么睡觉，都忙着捉老鼠呢。房间里呀，静悄悄的，我睡得可香了。”大家一听，惊讶极了。鸭太太忙问：“那猫女士呢？现在在哪里？”大象太太乐呵呵地说道：“这不，我起来了，她开始睡着打呼噜了，这对我一点儿都没有影响。”大伙
伙儿非常羡慕大象太太，于是到了第2天晚上，猫女士就成了贵客。她上半夜在松鼠小姐和小白兔的房间里，下半夜呢，她守候在鸭先生和鸭太太的房间里。这一夜，她总共逮住了22只老鼠。整个旅馆的客人睡得那么香甜，都打起了大呼噜。第2天，河马经理对猫女士说：“谢谢你为我们除了鼠害，你以后一定要经常来我们这儿住，我们愿意为你提供最好的房间和最周到的服务。”河马经理还想说些什么，没想到猫女士又打起呼噜来了。大伙儿一听，全都笑了。后来，河马经理就把旅馆的名字改成了猫大呼噜旅馆。老鼠们害怕猫女士，再也不敢来捣乱了。